再来看婚林西里有一间铁厝，昨暝9点半规个烧起来，消防赶到现场抓水，用点半钟的时间将火拍花，加在是无人受伤。那这间铁厝是做塑胶落架工厂，昨下晡休困了后煞着火，原因要爱调查。消防员将工厂的铁门撬开，要入去拍火，看到内面的火正大，乌烟一直冲出来。婚林县西里镇新兴路果菜市场附近。 有一间铁皮工厂，随即暗9点外着火，附近的厝边就开始叫有人伫咧烧物件。无想到讲火愈来愈大，发现是火警，赶紧报警。上回处理了，伊上回处理，然后就火就起来安尼吓。那着火又唔知啊。厝主讲，这间工厂是因后生伫咧经营，普通时上晚10点外就休困。要果因后生拜5日当出去送货，铁门就关起来，唔知影为什么着火。火场是伫咧生产塑胶制品的工厂，内面有囤塑胶粒即款较多的物件，对后栋开始着火呛烟，因为内面的残火佫多起来，用地沟督管机把门撬开拍火。1楼建筑物面积大概300平方公尺，那现场全面燃烧，那立即再加派。 引进的消防队一共有5个单位，他到现场支援救灾。那火势大概持续1个半小时，目前火势已经控制。火架在内底无人，那着火原因也个财务的损失，也个伫咧调查。记者综合报道。